小伙花了仅600块，就在邻居王大爷那儿淘到了一辆废弃的拖拉机。王大爷自豪地宣称，这辆拖拉机已有40年历史，他的这笔买卖真是不赖。但更令人吃惊的是，下个月就是老丈人90大寿，小伙决定将这辆拖拉机翻新修复，作为一份特殊的寿礼送给老丈人。然而，当他的妻子得知这个计划后，他怒不可遏，不禁嘲讽小伙是不是因为在家闲得无聊，所以才会有这些奇怪的主意。3天里，他几乎没让小伙上床，抱怨他小气的连一台废弃的拖拉机都要修复。不过，小伙并不为妻子的责骂而动摇，依然默默地继续修复这辆废弃的拖拉机。他决定保守秘密，连他的姐夫也在背着妻子的情况下，偷偷帮助小伙完成修复工作。姐夫不禁感叹，这废铁经过小伙的巧手修复后，焕然一新，简直不可思议。修复完成后，当老婆看到这个改头换面的拖拉机时，彻底被吓呆了。而老丈人看到这份充满回忆的礼物时，感到无比高兴。他深情地回忆着拖拉机的过去，那一瞬间，即便之前送的奔驰也黯然失色。老丈人直接把奔驰的钥匙扔进了厕所，仿佛是在宣告拖拉机的辉煌回归。当小伙重新启动这辆拖拉机的发动机时，它发出的声音如雷贯耳，宛如一头咆哮的野兽。拖拉机显得更加庞大有力，轰鸣声穿越整个村庄，震撼了所有人的耳膜。老丈人迫不及待地试着骑行了几圈，仿佛回到了年轻的时候。这个时刻无疑成了村里的热议话题，大家都被小伙这份特殊的心意所感动。那么下一步，我们来品尝一下10块钱的混沌，同时也探寻一下小伙是如何赢得老丈人的心的。
大家知道这是哪一年什么型号的牌子拖拉机吗？欢迎在评论区打出你的答案。制作这个拖拉机的过程真是让人心情愉悦，是一次独特的解压体验。看到这里，整个修复过程也即将完成，如同一幅完美的画卷即将收尾。大家都知道，点赞是一种情分，而不点赞是一种本分。手艺人每天都在辛勤工作，创造着美丽的事物，这并非易事。既然你已经看到这里，为何不顺手点一个爱心，支持一下这位手艺人呢？你们的支持是我们创作的最大动力，万分感激。怎么样？你觉得这台拖拉机修复后是不是变得格外漂亮？它是否给你带来了震撼？关于这辆拖拉机的价值，你有何看法呢？至于小伙的手艺，你觉得值几分呢？如果要打分的话，满分是10分了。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评价和看法，同时也别忘了点赞、转发，还有关注我们。每期我们都会为你呈现不同的创意制作，下次再见，感谢你的观看。